金牌麦克风，今天要前往的大专院校是华范大学，位于新北市石碇区的华范大学，校区风景优美，有森林大学之誉。创办人小云法师重视德育的觉性教育，更是第一所由佛教界人士创办的社会大学。另外，艺术设计学院内的公社系，在一年一度的新一代设计展更是获奖无数。今天昌宪将会带领我们在华范大学挑战什么样的任务呢？听说华范大学有著名的三朵花，找到它们就可以改变我的人生。我今天一定要达成这项挑战。哎，该不会就是前面那三位美女吧？嗨，不好意思，美女们，请问一下，你们这是华范著名的三朵花吗？不是我们，是我们啦，是你身后这一朵，来，我带你看。这一朵？对，这一朵叫做法语人华，然后它象征进入华范之后，一朵含苞的花，等待学习之后就会成长。哇，好美，好有意境哦。好啦，你赶快上去找另外两朵花吧。好，那我赶紧去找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这应该是第二朵花吧？没错，这就是第二朵。哦，怎么又是你啊？因为仙女下凡来解答。哦，所以要替我解答什么？这是第二朵花果，同时象征一边学习也能一边应用所学。快去寻找第三朵花吧。好，谢谢仙女。客气。太棒了 ！Hello， 这是我们的第三朵花开连线，代表你经过我们华范的教育洗礼，已经可以开始准备好回馈社会喽。好的，谢谢。经过这次的体验，我要把我的收获化成行动。现在就是金牌麦克风，找寻好的声音，走！哇塞！欢迎收看金牌麦克风。蔡昌宪，今天我们来到哪里海选？华范大学，拍手拍手，没错，石碇的华范大学。在这开始之前，我们先来介绍我们的评审老师，郑重的介绍。首先第一位，我们第48届金钟奖最佳主持人黄子佼老师。接下来这位是我们最漂亮的音乐制作人陈森林老师。稍后来接位是咱上帅气的创作歌手萧红仁老师，欢迎老师。当然有同学、有老师，还有我们来参加的贵宾，我们要欢迎我们的大家长，我们的校长祝建明，祝校长。谢谢主持人，三位评审老师，各位各校来的最佳的歌手，来到华范大学500多公尺的高山上，虽然离台北市不算很远，但是呢，气温比山下要低4度啊，所以难怪我们的主持人一直在那边颤抖啊。所以来这边呢，各位一定要表现出吸了新鲜空气之后，让自己的声音更加洪亮，把自己最好的一面拿出来，争取我们评审老师的认同。大家说好不好？好，欢迎大家，恭喜大家，把最好的一面表现出来。谢谢，谢谢，谢谢朱校长，谢谢。那我们金牌麦克风在华范的海选正式开战，加油！金牌麦克风比赛规则。选手演唱歌曲过程中，评审随时按灯，不亮灯或亮一个灯即为过关，亮两个灯即失败，进行加分题，亮满3个灯直接淘汰。过关选手下一站将登上 Superstar 我要当歌手节目擂台，接受更艰难的挑战。来，我们欢迎第一组。大家好，
我是来自地球某个角落的廖蔚伦。我是云梦如。哦，爸妈，我上电视了。我爱的人，他已有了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不是你要比啊，今天。哦，对，是我们的女神。讲到我的 Angel。哦，腿是腿，腰是腰 ，M 字腿来一下。哦，她那美丽的脸庞，黄莺出谷般的声音，欢迎我们的女神素芝凡。我是华范外文三年级素芝凡，嗯哼，然后我的兴趣是唱歌、跳舞跟演戏，嗯，然后我今天站在这里有两个目的，第一个是我妈妈说她很想当新妈，然后今天出门的时候她就说女儿你一定要过关哦，然后第二个原因是因为我的偶像蔡依林大家都知道，然后她的努力大家也都看见，我很喜欢她，嗯。然后我希望就是每次他的签唱会或什么可以看到他的机会我都不去，因为我不想要以歌迷的身份认识他跟他见面，我希望可以透过努力跟透过努力然后让他看见我站在荧光幕前，对，谢谢。特别的这个姓氏也有特别的理念呢，嗯哼，树同学对不对？对，嗯哼，嗯哼。可是我觉得哈，如果你真的喜欢一个偶像，我还是希望你还是要去现场给他鼓励。我懂你的理念呐，你希望以同行的身份跟他见面呐。但是你知道，所有的艺人都还是希望得到掌声，不管他是天后或天王。有啊，我有在电视机尖叫。雄厚有听到。啊，你有看伊的演唱会不？有。哦，那 OK 啦，哦，有花钱去买票嘛？没有。是看 DVD 是不是？嗯，同学借我的。哇，还是同学借的。一定要做这么彻底就对了。一定要跟他隔离的这么彻底。就是要隔开。这就是他的风格。嗯哼。OK。来，那这个素同学你要加油啊！好。好，你的表演歌曲该不会就是九令的作品吧？对。哪一首？马德里不思议。好，那希望你能够顺利成为他的同行，加油哦！谢谢。第一个上台的，来鼓励一下，请开始。偶像为蔡依林的素芝凡，梦想是成为一位与蔡依林一样优秀的歌手，而个性活泼的他，今天带来这首需要唱跳的歌曲，他能顺利的往梦想跨出第一步吗？双手嘛，打拍。阳光优雅的漫步绿点的草坪，愿意在石刻墙壁弹奏着抒情，愿湖顶用拉丁式的黎明颜色暧昧的勾引，我已经开始委屈。火红的舞衣旋转在绿荫小径，连脚步都佛朗明哥的声音声在窗底下，就平黄的琴琴对着风温柔回应，原来爱可以激情。马德里不思议，突然的想念你，才会播以前的声音，只有孤单的浓郁。马德里不思议，突然那么想念你，我带着爱抒情的原型。谢谢。我觉得在你的声音里面是，我觉得我是喜欢的。谢谢。你唱歌的方式，真的表现很好，还不错。谢谢。恭喜你过关。下一位。心底安静的可以，紧跟呼吸的不行。我觉得你的声音真的很有特色，它的辨识度是很。